动物转蛋机。今天我们也来转扭蛋吧，大家一起来猜猜，今天要介绍的是什么动物呢？它每次都吵得我没办法睡觉。没办法睡觉？青蛙？不对，它会嗡嗡嗡的，夏天数量很多。夏天嗡嗡嗡。我们的血都是它们的食物。啊哈，原来是蚊子。答对了，我们今天要介绍的就是蚊子。飞吧，小飞机！小飞机带我们遨游天际，发现世界好多惊喜，让我们一起听听故事，玩玩游戏。小妍、小奥，还有阿然哥哥，手牵手，冒险旅程就要开启。阿然哥哥，我问你哦，子子是什么昆虫的小孩啊？子子，哪一个子啊？就是儿子的子啊！你看，自然习作上面写的子子是谁的小孩？哎呦，小奥，那个念作孑孓啦。孑孓，原来这2个字叫做孑孓哦，难怪我觉得长得怪怪的。没错，这个要念作孑孓哦。它们是蚊子的小孩，只能在静止、有养分又有遮蔽处的水里面生活，然后长大变成蚊子。我妈妈有说过，放在阴暗处积水的水盆容易塞邦啊，所以要记得定时清理。那我想问问你们对蚊子还有什么其他的印象呢？有啊，我可是印象深刻。我昨天晚上啊，就有一只蚊子在我耳边嗡嗡叫，吵得我真的睡不着觉。说到这个，为什么蚊子会嗡嗡叫呀？它在呼唤同伴吗？小云的这个想象非常好哦，但不是的。其实蚊子所发出的嗡嗡声是翅膀的声音。翅膀？因为蚊子要用翅膀来飞翔，每秒需要拍动500次，这样子高频率的震动就会发出我们所听到的嗡嗡声啦。那为什么它总是要飞到我的耳朵旁边呢？真的很吵哎。那是因为蚊子容易被2氧化碳吸引，而我们在呼吸的时候就会从鼻孔呼出2氧化碳，蚊子当然就喜欢往你的头部靠近，于是就会一直听到它发出的声音咯。阿然哥哥，说到蚊子，我想和你们分享一个关于蚊子的小故事。太好了，我想听故事。好啊，我们就一起来听小妍说故事吧。在一个树林里，有一只狮子，它刚刚吃完丰盛的午餐，拍拍圆鼓鼓的肚子，躺在树下，准备睡个午觉。今天的阳光真适合睡觉。嗨，好无聊哦。这时，在附近草丛飞来飞去的蚊子，看到正在睡觉的狮子，就飞到狮子耳边嗡嗡叫，叫个不停。哎，你这只蚊子，给我走开！你不想活了吗？吵死了！大家都怕你，可是我才不怕你呢！哈哈哈哈哈！哈，你是不是在说笑话？我1根手指头就可以把你捏死！快走开，不要妨碍我睡觉！接着，狮子对蚊子吹一口气，蚊子被吹得在空中翻了好几个跟斗。哎呦！
别以为你体型大、力量大就可以打得赢我。说完，蚊子猛盯狮子的脸，狮子气得用爪子又抓又拍，结果把脸拍肿了，也抓花了。停！我投降！拜托你不要再盯了，求你了！我赢了，狮子，我才是森林之王！哇哈哈！蚊子得意地飞来飞去，结果高兴过头的蚊子没看到眼前的蜘蛛网，一头就撞上去。蚊子拼命挣扎，大喊：“救命啊！”这时，蜘蛛张大嘴巴，流着口水爬过来。蚊子哭着说：“赢了强壮的狮子，却成了小小蜘蛛的晚餐，真是乐极生悲呀！”做人不能太骄傲，要谦虚。这个故事是这个意思，对不对？我们不能像蚊子一样，不然就会乐极生悲。要是没有得意忘形，蚊子就真的是森林之王了呢。这让我想到，我有一个同学，因为连续2次考了100分，就一直和大家炫耀，结果弄哭了一个女生，就被老师臭骂了一顿，真的是乐极生悲。很棒的举例呢，也谢谢小妍为我们带来的这个故事。那么时间也差不多啦，我们一起来复习一下今天说过的蚊子小知识吧。首先，蚊子的小孩叫做孑孓，蚊子的嗡嗡声是翅膀拍动的声音，而且1秒可以高达500次呢。最后，我们听了蚊子和狮子的故事，提醒我们做人不可以太骄傲。小朋友们都学到了吗？也可以到小飞机声音剧团的贴文下方和我们分享你所观察到的更有趣的蚊子小知识哦。最后，我们用3个关键词一起来猜猜下次要介绍的是什么动物吧。第一个，它全身毛茸茸的。第二个，它喜欢跳来跳去。第3个，一般来说，它们喜欢红萝卜。大家都猜到了吗？我们下次公布答案，下次见喽！再见。拜拜。